好，接下来方程老师要讲第七题，他说啊，这个50位同学，那身高是 x， 体重是 y， 那单位是公分跟公斤，那平均呢是168公分，标准差是10公分，平均是60公斤，然后标准差是5公斤，然后它的相关系数 x y 相关系数是0.7。那么现在问你说，体重 y 对身高 x 的回归直线，或者叫做回归式，啊，回方程式的回归式，好，那这个你要求的时候呢，你就先把它写成 y， 就减掉 y 的平均除以 y 的标准差，就要等于 rxy 乘上 x 减掉 x 平均除以 x 的标准差。那么这样子的话，你就会得到 y 就减掉 y 的平均是60嘛，然后 y 的标准差是5啊，然后就会等于它的相关系数是 0.7， 就是1/10啦。然后乘上 x 去减掉 x 的平均是168，然后除以它的标准差就是10这样子，好，所以这整个式子就变成这样。那你把它化解一下，就会得到结果。哦，那结果呢，就是 y 是等于0.35x 加1.2，得到 y 就等于0.35x 加1.2，这样第一小题就做出来了。好，那第二小题它要求就是说，哎，如果你把单位改成公尺，本来是公分啊，那你现在改成公尺，那会变怎么样呢？回归式会有什么差别吗？好，那回归式的差别还是一样，就是一样得到这件事情。好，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你的 y 是公斤，它没有改变单位，所以 y 还是一样，就是 y 减60，还是一样除以5，那么会等于，好，等于，好。那等于多少呢？那就是说，你现在这个每一个学生本来是 x 公分，那到底等于多少公尺啊？应该是1/X 的公尺，对不对？本来1.68公，那168公分就变成1.68，就是除以100嘛。哦，所以你这个 x 公分就是1/X 的这么多公尺，那你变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你这个数据变成每一个都变成这个样子的话，那你的平均会有什么差别？平均的话，马上就会变成什么？1/X 原本的平均嘛，对不对？本来168公分就变成1.68公尺，对不对？就除以100。好，那你的相关系数会不会改变呢？好，相关系数我们说，哎，你把这个数字啊放大缩小都没有关系，拼一也不会影响，就是放大缩小的那个放大的倍率要相同方向，你的相关系数就相等。如果不同方向一正一负，那它就差一个符号。那现在显然你没有改变方向，就是你只是除以100还是正的，好，放大缩小的倍率还是正的。好，所以这样子它的相关系数是不会改变的。好，不会改变的话，这边还是要写的是10/7，就0.7。然后你的标准差，标准差的话，我们说你变成原本的1/1的话，那你的这个标准差也会变成原本的1/1。好，其实10公分就是0.1公尺嘛，所以其实你这个这边就是，好，就是1/10公尺。好，那这边呢就是 x 要减掉，就其实就是改成1.68啦，哦，就是或者写168就除以100，哦，除以100。好，那这样子，这个再把它计算一下，就会得到我们的第二个答案。哦，第二个答案呢就会变成是 y 呢就会等于35x 加1.2。那你会发现，其实就是这个系数的部分，它变成原本的100倍，然后常数项其实没有改变。看看这两个